空降上海一次口露营生活展，带你3分钟零看展。作为一个东北13线露营博主，到了展会我必须先直奔取暖装备而去，毕竟哈尔滨眼瞅就要交包邮费了。先看看绿炉吧，去年凭借着精湛的工艺，还有比较哇塞的造型，在东北可是赢麻了，哈尔滨一堆小迷弟呀。就是绿炉设计的时候，主要考虑的还是南方的客户，在东北到了零下20多度就不太灵了，就跟绿炉聊了聊东北朋友的需求，最后的结果就是今年会针对东北的气温，专门再研究个适合极寒天气的炉子。要说柴火炉的缺点，无外乎就2点，第一个就是颗粒燃烧器的稳定性上，还有就是对于新手的难易程度上。绿炉这儿也说正在憋大招，针对燃烧器准备再做一个全方位的升级，喜欢柴火炉的可以期待一下。第二个就是柴火炉太笨重了，炉子本身的重量再加上点燃料，每个100来斤，你都不敢在冬天出去住一宿。针对这个问题，绿炉还做了纯钛的炉子，拎了拎也是真轻啊。但是听到8000多的价格，我就赶紧放下了，钱不钱的无所谓，主要我就想锻炼一下身体。之后就是黑固了，也算是柴火炉的后起之秀了，带来了一个概念版的柴火炉。我寻思露营这玩意儿也是真挺卷，听说过概念车，这炉子没想到也出概念版的了，就是纳闷这玩意儿到底谁会买呢？谁要是买了能跟我说下不？我想跟他交个朋友。关于黑固今年冬天有啥新品的动作，一点有用的消息也没打听出来，嘴也是真严呢，咱就略过吧。然后去了火烧路，其实火烧路的炉子都挺好，就是颜值不太符合国内炉友的审美，但是取暖效果挺硬。就这个 W 炉，零下30多度都能给你帐篷里烧得暖暖乎乎的。但是由于他家的炉子密封性特别好，我也见过挺多烧变形的。喜欢他家炉子的，以后也不用海淘了，国内以后有卖的了，售后质保咱就全有了。比格之火这次带来了2个新玩意儿，第一个是一个2次燃烧的猛火炉，别看炉子没多大，火力嗷嗷猛。上次去了广东，产品在研发的时候就见识到了。就这么说吧，你要猛吃的往里添柴，那火力感觉都能把我炼了。第二个是个烽火台，这玩意儿不错，带个透明的小玻璃，这个季节当个烽火台，冬天的时候把盖子盖上就是个取暖炉了。燃烧器据说在9月份左右也能面世，这个各位肯定不陌生了，热先生，我冬天露营必带的取暖装备，啥改动没有。老美那儿听说都4年没改款了，但是这个迷彩色的今年我打算玩玩，配上我那一套军事风的装备，感觉挺帅。剩下的装备就下回分解吧，拜拜。